声优夏野弘承认10年前已结婚，第二个孩子今夏出生。新浪娱乐讯，据日媒，声优夏野弘受访时承认10年前已经结婚了，第二个孩子今年夏天出生。近日，周刊女性破案杂志拍到了夏野弘带孩子的画面，随后她在事务所内接受访谈回应此事。夏野的透露自己10年前就已经结婚，妻子是个不懂修饰的人，无论好事或坏事都会直接和我说，我可能是被他这点所吸引。在我们认识后，成为朋友，很自然的交往了一年到两年就结婚了。此次我想向各位粉丝传达，我结婚了也有家庭了这件事。我知道可能会有人感到惊讶或者受到打击，这真的很抱歉，但我会作为声优继续的努力，更重要的是尽力的扮演好我的角色。如果能继续支持我的话，我会非常的感激。